为引导花莲咖啡农建立品质分级观念，展现在地咖啡的多风味，同时也介绍给消费者。109年花莲县第四届精品咖啡评鉴，在县政府展开一连3天的杯测评分，17号选出了金银铜还有优质奖的农友。109年花莲县第四届精品咖啡评鉴，15日到17日在花莲县府大礼堂举行，共有来自全县33组咖啡生豆参赛。邀请多位专业评审以及13位感官评审进行为期3天的杯测评分。15号礼拜六当天开始，在挑生豆的时候，我们就非常惊讶，这些咖啡的生豆状况，以及我在3年前接触的花莲咖啡有非常巨大的不同。里面超过80%的咖啡，它都有非常好的这个生豆样貌，瑕疵率非常的低。那乃至于说这2天我们评审在去做实际杯测的时候，发现这个风味的多元性非常令人惊艳。光靠评鉴我们没有办法帮到农民，但是评鉴是一个很好的开始跟机会，我们可以让农民去了解自己的产品的定位在哪里。不管今天各位农友最后得到分数是几分，最后获得评审什么样的评价，我认为这些资讯都是一个很好的参考。那希望我们未来能够喝到更多更好的花莲咖啡。那我们也很非常荣幸，在这短短的几天里面能够品尝农民一整年辛勤的成果。最后选出金牌奖1名、银牌奖2名、铜牌奖3位以及优质奖11位。一系列产业辅导活动，接下来还会有国际咖啡品质鉴定师课程、花莲县民咖啡文化讲座以及花莲咖啡生豆媒合会，期盼串联整个花莲咖啡产业。记者蒋邦彦，花莲市报道。